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，我是陈凤馨。每个礼拜二、礼拜五，陆港股解析，在我们线上的是资深证券分析师、理财顾问纪宏仁纪老师。好，纪老师，我们这个陆股呢，经过了十一的长假之后呢，到昨天为止刚好一个星期，那当然也刚好碰上了中美之间的贸易谈判呢，也达成了一个有限度的协议，暂时贸易休兵。那么基本的问题虽然没有解决，可是至少十月十五号今天开始原定要加征的这个关税呢，就暂时的停止了。那么这样子的一个发展，再加上十一长假之后这一个礼拜的这个走势，上证指数刚好回到了3000点之上，所以真的摆脱了长假之前的阴霾了吗？凤馨早，各位投资朋友早安啊。那其实我们在做股票投资，其实我们尽量看市场趋势啊，不要看这个短期的波动。嗯，那我们思考几个问题啊。那美国如果在贸易战占上风的话，它会一直打下去；如果它占下风，它有什么问题的时候，它才会休兵。我们看到美国它的 PMI 创十年的新低，这段时间你也看到资料，它的资金流出啊，包括股票跟债券资金流出创十年新高，这表示说他的经济其实有些疑虑，所以这个所谓的贸易战暂时休兵。那我们再看另外一个重点啊，我们说上个礼拜我们提到过说03年中国大陆开放外资，一直到2014年它大概有12年的时间 QFIT 的一个总市值才突破1000亿人民币。但是从2014年底到2019年，就今年的6月底，包括 QV、RQV 跟这个我们的陆港通，大概已经超过1兆人民币。哇！这短时间五年内，资金是一直流到中国大陆去的。OK。不论股市涨跌，那外资是持续做买入的动作。OK。那我们上个礼拜也提到过说，九月份的一个深沪港通北向资金647亿，也就从香港流到陆股的部分。对。647亿 ,OK。它是这个历史上单月最大的净流入。647亿是人民币嘛，对不对？人民币、我们现在讲的都是人民币。嗯哼。啊，所以我们看到说资金是不管涨跌其实都一直有买所谓的 A 股相关的股票。举个例子，比如说2016年以来，就是15年的一个他们的一个金融风暴以来落底之后，外资买了什么？买了这个贵州茅台啦、平安保险、上海机场、招商银行、中国国旅，还有什么家电、美的啦、什么和瑞、医药，这些股票不管涨跌持续买到现在，我们看它还没有松手。然后在今年八月以来，我们说之前来讲，中国内地的资金机构法人是倾向卖超的，大卖小买，大卖小买。但是从八月中以来，我们看中国内资机构法人开始买了，转卖为买。这也是纪宏老师一直为大家追踪的法人动态。是他买的标的，我们一直讲嘛，这个半导体啦、5G 啦、AI 啦、内需消费啦、生技医疗，就是中美贸易战，他打科技战，他禁止你中国大陆什么科技的，抑制你什么科技的，就是未来的一个主流方向。那也就是说市场资金就是移到这些股票上面去了。嗯，好，那上个礼拜二、礼拜三开始，市场资金开始转向，不管是内资外资，开始转向大金融跟两桶油。那大金融跟两桶油，它是上证五十，刚才我们讲的贵州茅台，这也是上证五十的成分股。嗯，上证五十的股价指数它已经濒临在今年的新高附近了。今年上证五十的高点是在四月份，在3048，昨天快来挑战了。所以我们看到市场上的一个蓝筹股其实慢慢在挑战前高，也就是说未来我们看到上证综合指数，包括沪深三宝或是这个中小创，应该也都能够来挑战今年的高点。也就是说这个阴霾稍稍的一个淡化掉了。那我们说我们做投资，你就看长期趋势，你不要看短线波动。我们一直讲说3000点以下重挫你去买一点，重挫去买一点，就是说每个月或是重挫的时候就慢慢去做分配，时间拉长其实不会让我们投资朋友吃亏的。是，所以现在看起来，因为刚纪宏仁纪老师，所以你的一个重心点是放在那个长期资金流入中国大陆
这个你光你不需要中国大陆他自己内部做任何的宽松货币，光是这个资金的流入，其实那个力道就很强了，对不对？是，尤其我们说三大指数编制公司都在去年、今年把 A 股纳入它的一个指数采样。那这个主动型基金跟被动型基金，其实，不论怎么样，它都要配置到中国大陆，因为世界上第二大经济体，但是它持有中国大陆的股票，在它全球配置的比重其实很少。那我们看这次中美贸易战，其实有一个议题，就是中国要开放它的金融市场。其实我在去年6月18号我就写到一篇文章，当然我是给自己的学生看的，我没有对外发表。我就写这个中美贸易战有一个很大目标，是要逼中国开放金融市场。对，因为它要掠夺资产，全世界的一个金融的一个洼地只剩下中国大陆。对，所以它能够掠夺的就是那么大一碗的，就剩下中国大陆。你说日本也好，你说欧盟也好，它是分别的一个小块而已。所以我们觉得说，你看嘛，它的两次高点在6000点，2008年，在2015年到5000点。那现在是3000点，相对来讲你时间拉长，也会到4000、5000嘛，就说你有没有这个耐心嘛。那短线上当然会有一些压力啊，比如说3050啊，这前面来挑战两次一个跳空缺口，再过来就3100在3288，我们认为说上证综合指数会来挑战今年的3288的高点。这可能拭目以待。是，好，那可是这里面呢，它还是有类股的顺序。你刚刚提到了说，从这个上个礼拜二，好，那11长假完了之后呢，看到资金呢，不管是国内外的法人，好像都比较流向这个大型的，哈，就传统的叫大型金融啦，然后两桶油啊。那可是这个会维持多久的时间？然后你刚刚提到说其他的包括了这个深圳成指的还有沪深300啦，然后还有这个中小企业的部分也很快的应该会跟进，可是这个时间上面大概等多久呢？其实不用着急，年底之内它就会挑战今年的高点。我们再看另外一个，为什么金融股这段时间会大涨，看礼拜二礼拜三就涨了，但是这个贸易战谈判之前就涨，因为市场上知道他们要谈这个所谓金融开放的问题。那我们看到还有一个议题，说中国大陆影子银行啊，就最为大家诟病的这个影子银行，它主要就是等于说资产证券化或是不良债权证券化的啊，就是类似我们 CDO CDS 造成这个美国金融风暴的一个重要因素，它的规模缩减到3年来的新低。那从2018年啊，就是从去年中以来减少了1.7兆。它的降幅其实很大的，金额很大的。那这个影子银行最被诟病，就是大家不敢去买金融股、银行股的原因，就是说，影子银行的问题。现在看到这个数据，它大幅降低它的一个不良资产的比重，占这个 GDP 的比重从87%降到64%。所以银行股在未来它是最低估的一个资产一个股票。所以为什么银行股这段时间资金大幅去买进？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，银行、大金融跟蓝筹股跟我们的一个中小创、半导体、5G、AI 资金会轮动。所以这段时间这个科技类股稍微涨幅稍微慢一点，这因为资金跑到大金融、蓝筹股身上去。好，非常谢谢季宏杰老师。